快点回去！七七，别！哎，别跑！哥哥，车在后面！哥哥，车在后面！哥哥，车在后面！好了，让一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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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七七，欢迎来到武汉！有没有喝湖北的藕汤？ 你就从这边上吧，你就向这边，不用往里走。让他们从那边上，拜拜拜拜拜拜。他们人呢？好，你们可以往我旁边端点。我感觉，哎，等一下，哥哥上上上上，送礼呢？对吧？哦，买个哈巴，这么多人呢。七七，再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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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拜拜。 去那边，再见啊，再见，再见。穿过冬季的风，踏过下雪北京，寻找你的踪迹，你的香。 梦中靠的声音与那影子，勾起每段独白准是情意。毕竟已苦衷恨愁和乱水，让彼此交织孤单心事。可惜光阴输给了考验，无法捉住心中最爱的诗篇。人被歌声敲醒，错的感知，亲身不必孝心，懂得挂牵。 若枯萎的花朵要再显新鲜，花必须爱护和厮守靠依。不相信世界总存在月缺，漫天的星光悄悄熄灭，今生早经花光一切机遇，为爱为情，所不免。